滑手机不是在逛网站或是聊天，而是现在福伦社3490地区研发出台湾福伦公益网 App， 让捐赠物资还有媒合有需要的团体能够透过科技化，让爱心传输的速度更快更便捷。国际福伦呢，它已经111年了，那么它搭建一个很好的平台，就是让所有各种不同行业的人。 在一起，在这个平台联谊，然后一起做服务，甚至到我们台湾人的心中，那成为我们共同献给世界的礼物。让我们一起共同善待、珍惜我们共同的母亲台湾。福伦是一群社会的精英，我们因为联谊，大家的认同感聚合在一起。我们因为服务，丰富了我们自己的生命，进而我们改变了别人的生命。 我想，公益网用它的力量，把我们的爱心结合在一起，把我们要去做服务的心，更快速地达到更需要的人手上。刚才想着需要改变的心，三天就没得什么。我想这些力量，就是我们做的服务人结合了，把这整个力量结合在一起。 台湾福伦公益网 App 上线1年多，透过各行各业设有的丰富职业资源，只要任何公益相关的资讯，手机点入 App 就能够和社福单位还有弱势族群做最直接、快速的资源分享。而现在台湾福伦公益网也要和新北市环保局结盟，让政府单位和民间团体合作，关怀照护的对象更全面化。是在家里堪用可以用的，把它捐赠出来。 那捐赠出来由我们提供给市内的好朋友可以来用，第一个是来自于社会局所推荐的中低收入户的家庭，那第二个部分是来自于教育局，教育局我们透过一些弱势的孩子的地方去了解他家庭的需求，我们第三个部分就是我们的原住民的朋友，因为原住民朋友很多从山上到山下来这个就业求学的时候，家里可能用租的并买不起家具，那还有一批是我们在讨论的过程中希望也可以来用的。 最主要的就是我们有受灾户，包括是水灾跟火灾过后哈。专为公益研发的台湾福伦公益网 App 上线运作顺利，整合资源将爱心传出去。最要感谢的是国际福伦社的社友们，不仅身体力行公益，现在科技便利的情况下，用山西产品做公益，串联来自全台湾各地的爱心活动，更有机会服务到全世界。中嘉新闻林立如、吕其坤台北报道。